独送，予老天后228受难者。作者：邓露水。浅浅的笑容是什么款的力量？绑脚绑手，无法度绑掉你自由的心，无法度恐吓你坚强的意志。死亡来到面前，一步一步，一步一步接近，继续侮辱你，继续糟蹋你。你煞继续笑，是什么款的力量？是什么款的力量？旧年来找无你的消息，敢若这张发黄的相片。你浅浅的笑容，予我险感甲心痛。你浅浅的笑容，予我搁较坚强。你浅浅的笑容，我犹原听会到。独送，敢是你咧对我笑？是你知影这张相，就是我对你唯一的思念，你才会笑甲遐欢喜，啥物拢毋惊。独送，敢是你咧对我笑？是你知影这张相，就是你我最后的面会，亲像阿嬷家己的同款，咱做人爱有志气。这无声无说的话，我已经收到啊。独送，天顶的你，是毋是搁咧笑？笑我这个戆查某囡仔已经大汉啊！现阵的我已经是60、70岁查人啊！相片的你，搁是遐飘撇咧笑。